好的，各位伙伴们，晚上好。那我们三 A 公司在这里呢，要感谢每一位呢，能把晚上的时间抽出来哈，来参与我们今晚的这个巨星领导的分享。那这次我们都很荣幸的拥有两位三级的巨星领导呢，跟我们分享他们经历这一个事业的故事。说起来，其实要成为一位领导人，其实是很不容易的，尤其是要成为一个成功的领导人。更加需要有过人的坚持以及不轻易放弃的这些精神。那我们三 A 公司的星级领导呢，能够有现在的成绩呢，都是因为他们用正面积极的态度，努力付诸于行动，才成就了他们的今天。其实到底有什么能够让我们今晚的巨星领导 Ben Day 以及 Robert Lim 拥有过人之处呢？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的话，请留守整个分享会哦，那今晚这个巨星领导力啊的分享都会由我们一位来自北马的成功事业女性的代表，她是我们的一星级的董事 Jasmine Ang 来主持的，她将会为大家介绍以及做采访今晚的巨星领导们。话不多说，让我们一起来欢迎我们的主持人 Jasmine Ang。Jasmine，把这里交给你了。好，在这里呢，非常感谢身边的美女，也感谢公司给我机会来参与今天的活动。那今天呢是十月的第一天，我相信大家都很期待这个开放式的跨州了。希望每一位 3A 的家人们不要松懈这个警惕哦，保持严厉的 SOP 给自己，因为大家都常听到我们的张宏凯博士。都一直称我们是他的宝贝，你们是我的宝贝，yes，宝贝宝贝，yes，宝贝宝贝。各位 3A 的家人们，感受得到吗？3A 公司很用心的安排每一次的活动，那今天是什么活动呢？对了，今天是巨星领导力。在我还没有开始之前，我先自我介绍，我来自 Penang 大三角，我叫 Jasmine Ang。在两位领导的栽培下，成为了一星董事，也是今天的主持人。我想问一下，要荣升个别的星级董事，最基本是要看到什么东西呢？是不是要看到团队慢慢的越来越大，是吗？那团队大的后，大家会想到是怎样的氛围呢？热闹，对不对？热闹的心情会怎样？那是不是很兴奋？现在我偷偷告诉你们，我已经看到准四星董事和三星领导在后台已经笑到见牙不见眼了，所以我们不要停下来，快点拿你的手机，直接打电话给你的朋友，叫他们直接进来。为什么？因为今天比中大彩的心情还要激动。当每一个人激动兴奋的时候会怎样？当然会讲好多的话，那我们当然要听到好料，侯爷，是不是？知道什么侯爷就要注意接下来这个1小时了，你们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就在我们的 chat room 打 yes。那今天我们邀请了两位重量级的领导嘉宾，我们很难邀请到，真的千万别走开。现在呢，我邀请第一位价值非凡，来自 One Dubai Team，拥有姜子牙之称，他是谁呢？姜子牙就是我们的姜太公。所以说啊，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姜子牙呢，其实在72岁的时候已经是周朝的军师了。中国有姜子牙，当然我们71岁的 Robert 领导也是我们One to Wedding 的姜太公。他拥有毅力、坚持，还有耐力，还有不放弃的精神。当然还有他思维影响了身边每一个人。他相信直销倍增的魅力。他相信公司平台已经让他在短短的1年的时间荣升了三星董事。现在我们用热情、热烈的心情欢迎我们今天 AAA 公司准四星董事 Mr. Robert Lin，我们有请 Robert 领导。好的听得到吗？有。OK，线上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那也谢谢今晚两位司仪那谢谢美美这么棒的介绍，那也谢谢公司呢
安排让我有机会来到线上和大家互相学习啊、哦！啊，我是 Robert Lim， 来自大三角啊，谢谢大家。非常感恩我们的 Robert 领导，在百忙中呢都抽出这个宝贵时间来到线下。接下来呢，好事成双，第二位的嘉宾呢，不说你们不知道，他是 Robert 领导的好朋友，也是好拍档哦。我开始接触他的时候，他给我的印象是无时无刻呢都是笑容满满的，而且很厉害的是，当你第一次接触到他的时候，你就会感应到他身上发出来不一样的味道，就是正能量满满的味道。大家都知道相由心生嘛，对不对？当然团队有事情的时候需要他帮忙的时候，他永远都是 yes 的。所以我们都知道生活都是一直挑战我们的，对不对？不过他永远都是迎笑面对的，真的需要向他学习，需要向他看齐。重点来哦，他有自己很大家的糖厂哦，要听精彩的故事就留守在 Zoom 前面，把你的视频打开，那样我们才能把这个正能量的满满磁场输送给你，你就可以接受，对不对？我们先争取时间把第二位重量级的领导给邀请出来，他在15个月的时间用了三个心，就是爱心、耐心还有关心，帮助了团队迅速的发展之外呢，而且也栽培了无数的星级董事。这个时候我们用热烈欢呼声、热血沸腾的心邀请他，有请我们 AAA 公司三星董事 Mr. Day， 欢迎你。多谢两位美女主持，线上的家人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是 Mr. Day， 来自槟城大三角，目前是三 A 国际公司的三星董事。非常感谢三 A 公司以及一二丁给我这个机会今晚来做线上分享，也要感谢我的事业贵人 Robert Lim 把我引进这个 美好的公司，更要感谢我的团队的一群宝贝们，因为有你们才有今天的我，谢谢大家。非常感恩 Day 领导抽出您宝贵的时间来到线上，感恩您。其实呢我已经忍不住了，你没有看到我已经垂涎三尺了吗？ Robert 领导，我们其实呢在这个市场上啊都听到很多琳琅满目的生意都可以做，对不对？所谓大有大做，小有小做，但是为什么最后你选择了三 A 公司呢？而且是三 A 直销公司呢？好的啊，那在我啊开始之前呢、啊，我是想分享一点呢、啊，有关于我们创业和思维的相关性的重要啊，啊，因为我觉得哦，思维是可以改变一个人的。那也就是说呢，啊，你为啊，你有什么样的思维，你就有什么样的结果，是啊。那么姜太公呢，是我的可爱的上线爱妙领导给我的一个外号、哦，那意思就是老了啦啊，我今年就71岁了啊。那么阿公不老啦、那常常有人说啊，老了啦，不能做了啦啊。其实这句话也是思维啦，我觉得是思维啦啊。因为啊，就是啊，在旧时代的人啊，老了不能做呢，是因为哦，要靠劳力哦，去换取这个酬劳。但是我们要想一想，我们现在时代是不同了了哈、哦，我们是可以不用这种劳力，也能让我们去赚取更好的收入啊。所以直销呢，这个复制和倍增的模式就是我们最好的选择啊。那么它不但呢，不用去劳力去赚钱，还可以让你拥有一个拥有一个持续被动的收入。所以说呢，我们是说无论是说年龄啊，能不能啊，要不要啊，我是觉得、哦、是处于你自己的那种思维啊。那么我们也这个简单的一个比喻嘛，如果是说我把那种60年代啊50年代人的思维呢，你把它放在今天呢，那我们去跟他分享说，这个我们这个父亲水喝了可以治病哦，他就是不会相信了，因为他们就是哦，把那个旧思维，我们所谓叫做习惯性思维嘛哦，所以说、啊、很多呢，就是因为很多失去机会的人呢，就是因为啊，他们那种习惯性思维哦，就是不愿意把我们现在的时代去改变我们的思维。失去了商机啊、哦，那是这样啊、哦。那我
进入正题哦，哇，为什么我会选择这个三联这个公司？那么懂得做直销的人都知道哦，直销是一种倍增的事业哦，它的魅力是什么？就是可以啊压缩成功的时间，让你去成功这个事业。所以这份事业就是相当于啊，它是就好像我们在开分店，它是无形的分店啊。那么它不需要让你在开分店呢，它跟传统不一样，它也不需要你说一直增加那个投资本哦，再去投资啊，额外的投资不用，甚至它可以很快速的让你做得好，你认真的把它做下去，你做得好，你可以把你事业很快的它传到全国，甚至传到全世界去哦。还有啊，这个行业就是这样哦，如果你做的还没有做起来之前呢，你可以在这个行业里面学到很多很多的东西，甚至你这种学到的东西是你在那种传统行业你是学不到的啊。所以呢，我平时都会有，就是这样，我平时都会有去接触许多许多的这直销业的朋友啊。那每当朋友啊来找我分享的时候啊，哎，大多数有些吉隆坡的比较多了啊，那我都是会接受安排出来见面。我是觉得有时我们给人家一个机会，因为我们也是同行嘛，既然人家找我们啊，然后我就是看得起我们，那我们也是给人一个机会，也给我们自己一个机会啊，就是这样啊。那么在这个之前呢，我都是比较会选择了之前，因为之前有做过，曾经做过，选择错了或者某种因素，因为这种直销行业是很多因素的。那么就是之前有曾经失败过，所以呢，在之后很多上来找我，虽然我会出来看，我都会很考虑很多方面，哪一方面比较优点，哪一方面比较弱点啊，就是还不敢下手啊。那么知道呢阿伯和艾米领导是由一位我的贵人啊，这个是真正我的贵人，他介绍他来找我的，当时我就是走错路出来见阿伯和艾米领导啊。为什么呢？因为那时候是我经济上最困难的时候啊，因为我的车呢是拿去修理，然后修理啊不到一个月四五千块了，不到一个月他说又要五六千块，那时候我就是车还没有办法去修理啊，所以我是走着路出来的。所以啊，我之后也是阿伯领导经常会有回忆起那件事，我走出来的那种情景哦，应该是很可怜的啊。阿伯领导还是说，那时候我还在拿到一个unlock的呗啊，那么走路的时候他说穿的那个裤框框的，然后我这个那胸部翘翘的走出来，他说心想啊，那朋友好介绍不介绍，介绍一个老回，我们叫老回姑啊，就是老人家出来做，不能是能不能的啊。所以说，是我们说不要算命，做传销说不要算命，就是这一点了。那么当时呢，阿伯领导在分享的时候呢，我是虽然是没有出神了，因为我们这种看多了也不会说很紧张啊，会冲动啊。我就是当时呢，我是很认真的哦去听他讲。那么到最后呢，我是听了产品师还是一知半解啦，因为那时候还对清方面、清水方面很多人还是不懂嘛。那不过给我看到一个东西，就是那个制度非常特别啊，因为这个图我们在做这种直销行业的人呢，就是说我们要知道说基层要很容易生存的啊，这才可以可以做。因为在直销行业里面是有，在我们的做的这个过程中，有可以讲到一个东西，就是说什么叫基层制度啊，领导制度啊。那意思是什么呢？就是领导制度呢，就是说领导都很赚钱，那基层不是不能赚钱，要付出很多很多，要用很多时间才把你的那个业绩可以做出来，给一点收入。但是呢，我们这个制度就是很特别哦，它可以让我们基层很容易的赚到钱，而且还有生存力。所以呢，那时候就这样啊，那个产品方面是我所讲的，就还是一知半解。那时候我就回去立刻的回去网上查找资料，因为那个制度已经很吸引我。
啊，那我也是会日文啦、啊，那我就是上去日本的网站去找。那我在日本网站找的时候呢，也是刚好给我找到两个科学家在讲个这个东西。那其实在日本呢，哇，原来在日本已经是很普遍了的，甚至日本人的卫生部是叫做厚生省嘛、哦、那么在日本厚生省也是已经接受这种东西了的、啊、已经认同了的、啊、那么也看到说这些科学家讲在日本那些，那时候我看的是说日本有八家的大医院，最大的医院都有用作这种东西、啊、在用这种东西在治疗那些老人的那些、啊、慢性病、啊、那之后呢，我就觉得啊，这个产品是可以的啦哦。然后我就是啊，再深入，因为我们这种事业就是说啊，我们要选对公司，也是要啊选啊这个条件嘛，公司背景啊，产品啊。那么产品跟制度我已经看到了，就是我就是想到哎，公司背景是怎么样哦、啊？那我就去了解公司背景啊。原来我们这家公司呢啊，在马来西亚已经是。那时候我进去是四年多了，那么听说公司呢是那四年多都是亏本的，那老板还是继续说一定要做下去，那这一点我是觉得哎，老板是啊有心做生意的人啊、哦、又加上又看到说老板是科学家，所以我们做这种行业啊，我做了这么久啊、哦、我在传销界闯了20多年了，而且老板是科学家呢，那制销业也是没有看到的呢啊。那么啊，还有一个就是说那个医疗器材哦，医疗器材是什么？是给的专业人士卖的吗？那么今天医疗器材拿来给我们自销的来卖，哇，不得了嘞！那个就是已经很大的卖点了吗？然后所以我看到很多卖点了，我就这样，我就决定要加入啊。所以说呢，我的结果就是说我把思维呢决定一切和选择比努力重要这两个结合在一起，就这样。让我在这里改变了我自己啊！谢谢。真的，思维呢对每一个人都很重要，要明白理解自己，了解自己呢最重要，要清楚自己的定位是很重要的。刚才罗文领导也说了，改变生活呢就要先改变你的思维开始、啊、真的别让你的学历来绑架自己，我们需要多听多思考来启发自己的。那我以前呢是不懂这个杯子的魅力的，原来它是一个团队的生意，借力的生意，因为它已经浓缩了我们的时间。过去呢我们需要用很长的时间，20年啊30年才能把自己的生意完全顺利的上轨，对不对？但是公司是由你一个人，就只有你一个人在支撑，因为那是你个人的心血，你身边的人是感受不到你种种的经历的。但是在这里通过制度还有一群精英环环相扣，互相借力完成彼此的理想和梦想。现在我们也是遇到了理想的公司和很棒的团队，而且呢罗伯领导已经是我们活生生例子，刚才有听到吗？连日本的他会日语，连日本那边全部他都翻查过了，所以呢公司也在马来西亚已经7年多了。真的别浪费自己的时间，也不需要再自创某朗 backup 了。刚才呢我也听到戴领导哦，就是说我说到戴领导呢，他有一家很大家的糖厂，对不对？那听说是他爸爸留给他的，过去的30年呢他为了照顾自己的健康真的不容易。戴领导其实你是我们活生生的活招牌，其实呢他在1年多里面呢，他的健康呢不但只大大的改善，最重要还有一个特别的病，我相信现在很多人都有这个病哦，因为我们都不懂他中了第几期，那个病呢就叫钱包肝硬化。戴领导，这一次呢真的是需要你给我们分享怎样医好这个钱包肝硬化呢？为大料大概补上大料。是的，我是在30年前我去做个全身检查的时候才发觉到我的父母亲啊，什么没有留下来，留下一些非常难控制的糖厂给我，就是我有先天性的遗传性的糖尿病啊。从当初了我吃药了30年，从吃药吃一粒吃到30年了、啊、吃到9粒药啊，不知道是我的糖尿病严重还是我那个主治医生药房的医生啊太坚持了，一直单巴药吃到9粒药啊，而且
早上空腹验的时候还是九点多、十点多、十一点多，也是保持到很不美的那个状况哦。要知道两年多前，就是2019年5月的时候啊，我这个 lower liver 他就来找我，哎，对呀、啊，我有一个水机啊，能让你的糖尿病一个小时降下来啊。哇，我听了，我说又来，我真的我比他一个手势的国际手势啊，呢。那你们可能一个小时能让我的血糖一个小时降是吗？啊，因为当时我是真的是认识 Lomelin 已经十多年了，也是老朋友了。而且他每次都来找我，就找那些传销、自销了，喝的、吃的、穿的，带在手上很多了，哇，一大堆了，公司了，从 A 到 Z 都有啊。啊，据我所知，好像到现在好，他在那边的时候没有一样成功啊，没有一间公司成功啊。好、啊，要知道他介绍这个司机给我的时候，我有糖尿病嘛，我当时是在半信半疑之下，就跟他一起去做个验血糖咯。啊、当初下午我记得他帮我验的时候，阿伯阿个阿喵啊，验的时候是10.5了，哇，喝了一小时，我喝5杯水了，直接下身气了。哇、wow. 哎、我慢慢我这个产品，哎，真的能让我糖尿病下哦，我就慢慢感觉到兴趣了。啊、就安排啊 ，email 啊 ，book 啊，啊，罗伯领导，当时还有波领导啊，我们就一起乘车，就直接向我们的俱乐部 AAA 的总行喽。当时我们北海还是没有 office 啊，我去到总行的时候，哇，遇到这个我们啊，当啊也是现在的四星董事啊 ，Kenny Chong 啊 ，Kenny Chong 啊，哇，他当时就分享他的啊，听来他 OBB 来一个学习会，然后他分享我的市场计划。哇，他听了市场计划，顿时让我茅塞顿开啊！哎呦，哇！因为不瞒大跟大家说，我当时我是中了糖尿病之外了，我还有很严重很第四期的钱包肝硬化，第四期啊，就是很口干啊，口袋空空啊。好、哦，嗯，然后当我回来的时候，我就进了一个会员哦。进了会员的时候，因为啊，艾妙领导跟阿洛领导啊，很没得空啊，整天是陪罗伯啦，罗伯有很多人去找他，他整天就陪他我，然后啊，我就自己单枪匹马，自己独立操作，自己列名单啊，每天列名单前，每天去找2-3个分享了嘛，差不多有20天左右啊，你知道吗？一个会员都没有进，可能是当时可能我对产品不是很了解，而且我当时真的很缺钱，一直要人家买产品啦，要人家进会员啦，因为他们进会员我们才有赚嘛，是吗？所以当时我真的是太急啦，又不会分享啦，而且是单刀臂一个人独立分享啦，啊，真的20天做不到生意啊。但是真的我又很不甘心，我就联系啊安喵领导跟安博领导，我说哎来，我们安排一下去一下印尼，要吗？去打市场。阿喵就一直问我、哦、要去印尼5-6天要费用用多少？我说不用多钱啦、啊，省省用就好了，应该可以的啦。我就帮他们订3天后的机票要去印尼美兰哦，3天后的啦。哇，阿喵跟阿豹领导啊，第一晚上的时候，他们后来才跟我讲，他们不能睡觉了，他们还漏啊那些。要去印尼的费用啊，吃素掉的钱啊，他们还没有着落。但是隔天晚上啊，他刚好阿波领导跟我讲，他在阿罗斯达刚刚好有一个他的顾客要买一台我们当时的小百哦，7740哦，而且是给他一个现金啊，7740哦，他当时赚一个309的一个陈碰哦，哇，很开心啊，终于可以解决他们在印尼啊5-6天的吃住的费用了。然后隔天我们就一起飞去印尼的美兰咯，去到美兰的时候，然后我们坐4个小时的车程，去到一个比较多华人地区的一个地方，叫做省达。啊，我们就找我一个团队，我的下线就去找一间五金店的老板娘，然后就跟他分享我们这个医疗器材的好处嘛，就跟他讲了有糖尿病喝得很好，一小时能降哦。那个五金店的老板娘说，哎，我的老公有糖尿病几十年了咯。我没有叫他来验，我说好啊好啊，快点叫你老板来。
我那老板从楼上下来了，也是半信半疑的，他差不多有70岁左右了，我记得非常非常清楚啊。当时帮他验的时候，他的血糖是22.3，22.3哦，喝了我们的水一个小时之后啊，剩多少呢？16.4啊。哇，当时那个老板他就看他的老婆，看他老婆一下哦，他老婆就讲什么？你买垮哇，我没地就，来买买买水买水买垮哇。他就讲了，哇，我们那边就在小小小的，我不知道怎么办哦。后来看到啊，他老板真的进了一个会员哦，进了一个会员的时候，我的朋友带我去的啊，他看到他进了会员，也看到一个产品，哇，他喝得很好，可能他血糖下，而且他也进了会员哦。所以目前这个我的印尼朋友 Elisa 啦，也是我们的一星董事了，也快要升上二星董事了咯。啊哦，那天晚上啊，我们做到两单了。那天晚上跟艾米尔跟阿莫啦，啊，庆祝嘛，做到两个哇，晚上就在闲聊的时候啊，阿莫领导跟我讲过一句话，让我特别的感触啊，就是说，一个他讲什么，讲福建话啦，一个对啊，那是人家介绍水啊，里面个健康啊，个未做会讲啊，个摊类个未做会讲，咱唔知去做咩啊，外口市个咩指标，而可能摊类会样做。我在想，是哦，每一个人都需要喝水的哦。你早上睡醒一定要喝水，你吃药也要喝水，你吃饭也要喝水，你几时几刻你都是要喝水的哦。而且我们的水能喝出一个健康的身体哦。这个生意如果再不能做，真的不，外面没有什么市场能让我们再发展了，是吧？啊，当我很相信 AA 的公司的事业了，能让我改变我一生的时候啊。我回来，我马上我换一个思维，重新出发，我重新把健康来带给我身边的每一个朋友们，而且我找到我要的目标，就是我专找和我同类的有糖厂的朋友，或者是他家人，哈，而且跟他们一直分享糖尿病啊，如果有聚餐会啦，我就去参加，有死人作业啦。两三碗我可能也去做两三碗，因为去找人卖嘛，死人业作业那边最好找人卖，找聚餐会也去找人卖嘛，因为那时我后来我就生活三 A 化，三 A 生活化，去到那里我就分享到那里啊。我记得过了三个月了，我有一个小学同学的啊一个聚餐会，我刚好是坐在金马轮了，我们是槟城去金马轮啊4-5个小时了啊，一个小学的。一个聚餐会2天1夜咯，哇！我是当时我们就有同学，当时小学的了，很少餐呐、啊，要是餐我们做5-6两次，去到这个啊、金马轮哦，去到那边哦，要我想要分享哦，那你知道那边4-5点啊，我那边差不多二十位的同学啦，全部都是跟我同龄，60岁啊，哇！喜欢拍照讲话，拍照讲话，根本没有人要听我分享的嘛。然后啊，6-7点啊，又打冰炉啊，我在上面很热闹，吃角螺完了又唱歌又喝酒啊，哇，我那个小白拿出来，不知道拿来拿去，不知道给谁看的了，要怎么办？我又想想没办法，好，就是说要想到是隔天早上，我5点就醒来，我就在前面的桌子那边，因为我们的2天1夜有包早餐嘛，他们早上一定要吃早餐，我早上的时候起来打水啊做水啊，拿一个桌子放在前面了、啊、我就啊叫我一个朋友来跟他们讲免费验血糖，哇，每天每个早上下来的我的同学下来一定啊来要吃，哎，免费给你验血糖，当他们验了20多个，一个验的如果是5、6、7、8、9、10，来快给他喝水哦，从那边就是有几个都是有糖尿病哦，要回来就慢慢的跟他们 follow 啊，他们也有进我会员啊，也有几个也进我的会员哦，哦，所以我不管去，而且我有聚餐会的话，我每一个我都会去的，带我的小黑去啊，所以我要把我身边的每一个朋友都知道我有发展这个行业啊。有一天我真的我去到一个书记想要买电池的时候啊，刚好遇到他的老板娘，我认识的老板娘，我就跟他分享这个产品，我说哦，这个对糖尿病啊，他也有糖尿病啊，我说你有糖尿病啊，你哦，刚才两个小时没有吃东西，我说哦，好啊，当时我们是没有这样幸运啊，要拿小黑，我们没有拿小白，
要拿那个渣拿个水啊，要来煮十五分钟哦，我就去车上拿下来，马上给他给他喝了嘛。当时那个老板娘的血糖是 18.6 啊，我记得很清楚啊。喝了一小时后剩14啊，哇！我他的电池我给他9块钱啊，隔天啊他三个会员给我个7740啊，哦，所以我去到那里我都分享那里，包括我的入税啊保险我去还了，啊。那个老板娘见面几次后也成为我们的会员，也介绍了几个会员给我，哦，我去到我家有 MCO 的时候，有做到，我的 CCTV 有点故障嘛，刚好叫一个朋友来修理咯，哦，修理个，然后我就跟他分享我们这个医疗器材哦，他想，哎，他的爸爸跟他的弟弟有糖尿病哦，我说好啊，哦，明天我去帮他验了，哦，他来修理我的 CCTV 的时候，我记得我给他250咯，隔天我去他家验的时候，他父亲的糖尿病降，他弟弟的糖尿病降了。他就隔天就给我个8990啊，嗯，好嘛，这个生意，而且他给的我非常非常开心啊，因为他现在也是我们公司的活跃的一行董事啊，啊，而且在我这个行业也赚了60-70千，也人也喝得很健康啊，所以就这样，我就有很多顾客，也因为感受到我们的产品的效果好，也成为我们的发展型啊，同时我也栽培了无数啊，1位的三星董事，5位的二星董事，30多位的一星董事啊，啊，也遍布在马来西亚，整个马来西亚，包括有印尼、泰国、新加坡。那在这两年，对哦，我在 AAA 发展之下，每天我有喝10多杯水啦，而且每天有固定的运动啦，加上我有喝啊，吸氢氧仪啦，好，啊，把我之前的酒力药啦。早上1粒，晚上2粒一样，然后我的血糖啊，早上空腹的时候也很少会过7啊。2个多月前我去做一个 blood test 的时候，我的血糖的3个月总平均血糖是 6.4 哦，它改善，这个产品能改善我的健康之外，同时它也医好我的钱包肝硬化，把我之前所欠的债务啊，我的 credit card 卡债了，我的屋子的 OD 啊，全部啊都 set 到很清清了，现在无债一身轻。好，非常感谢 AA 国际公司以及张宏凯博士，因为有这么优质的产品，以及公司的市场计划，除了能让我找回健康之外，在疫情这么严重之下了哈。每个月我们都是还有可观的收入啊，包括我的团队们，他们也不错的收入啊，哦，啊，谢谢大家，嗯，真的太棒了，完全把这个3A 事业融入在自己生活里面了，大家听到吗？在这个迈向成功之路之前呢，其实我们大家都一样，都是被拒绝开始的，才能达到你的目的地。人生呢，就像乐谱一样，一样的频率，一样的节奏，只不过大家的歌词不一样而已，遗传的病例呢也得到改善，说明了张宏凯博士呢已经告诉大家，只要我们明白全世界的病都是细胞病，现在戴领导已经是活生生的例子了，也是证明了，他也在这个线上分享了。那你还在犹豫吗？只要你相信3A公司的医疗器材，其他问题还是问题吗？真的已经不是问题了，喝水就可以得到健康，恭喜你戴领导找回健康，又把这个钱包肝硬化给根治了。如果觉得自己像这个汪洋中的一条船啊，线上的你，今天你来对了，证明你的运气到了，而且 timing 也到了，继续听下去，不必再冤枉走这个30年、20年的路了。我们常常都会听到一句话，人生有多少的10年，哎，已经过去了，人生有多少的5年，我们都要相信每一个人经历过不一样的故事。现在真的很想知道，罗伯领导，在你加入这个3A事业后啦，而且我们必须要坚持嘛，对不对？在坚持的过程中呢，你留下了一个什么深刻的印象呢？啊，麦开，嗯 ，OK 啊，是这样啊，啊，我是在2000
2019年5月23号加入这个行业。那时候呢，刚才就是也提到了，那时候是我车子又坏了嘛，那也心里就很急了，是觉得这个很有信心的，这个行业是可以做了的。那个时候就是全靠啊，我的上线那个是阿伯和艾妙领导啊，他们每天呢、来到我家里来带我一起去分享。那是啊，他们每天早早是从哪里啊？从那个双溪大林来到我家，是花一个小时的时间呢，是很远。所以呢，那时候我是每天呢，因为这种直销行业列名单是非常重要的啊。那么我是每天都列好那个名单啊，见人时间。其实呢，我列出的名单，每天的见人的时间是非常非常的紧密。那我每天也跟我们刚刚那不艾妙领导在跑啊，就是几乎我们是每天哦都是跟时间在赛跑啊，整个月都这样啊。啊，那么我们是啊，一谈完就马上换地方了啊，没有时间停留的了啊。有时候啊，我们一天是跑七八个地方了啊。一般上我们在谈三四个人是应该是很周密了的，我们在做这个行业应该知道。那时候我们今天是一天是跑七八个地方的，早早去晚晚回啊。那么所以那时候也是很幸运了哦，我业的朋友啊，就啊。啊，某个领导就问我，奇怪哦，你约的人都是时间那么准啊，那而且都是会出来的啊，那个可能也是之前呢，人家来找我呢，我都是会啊，要和不要我都会出来看的哦。所以说，礼尚往来，做人就是这样了哦。有时我们尊重人家，对对对，人家就会尊重我们。那要和不要，我们也不可以说不可以做，就是说可能不适合我们的角度。所以那时候我也是很幸运啊，每月的人时间都很准啊，我们一天七八个人在谈呢，啊，那时候呢，那时候啊也是说，就是现在的三星领导啊，阿边带三星啊，这个阿波领导啊，三星领导是这两个也是我名单中最早列入的一个人选，对，然后那我们呢，我们这一帮早期加入的哈。啊，其实啊，我们是说真的是比现在啊啊各位伙伴，你们是很幸运了，我们是比你们辛苦的多了。怎么讲呢？因为当时我们是完全的 什么见证都没有，哪有见一个见证都没有啊？啊，哎呀，我们也没有什么资料可以用啊。公司因为那时候的这个产品出来不是很久了啊，那么公司也没有什么说课程啊。现在你看我们的课程哦。啊，多了，我们那时候人家在要求课程都没有嘞，那也没有什么课程。那我们的资料呢？我们在做这些资料是什么呢？是艾妙领导自己啊、在做一些图片的、啊、什么？那我也是很多的图片资料呢，我也是自己趁着晚上回来，我就是赶着啊，做到三更半夜去做些资料，做些图片啊，我就是这样，所以啊。现在为止我在 Google 翻一翻、啊、很多图片那些都是以前的，我累计做这么多我才知道我做了这么多图片、啊、那么很有趣的、哦、就是我们刚开始的时候、啊、我们那几乎我们那些都是这些老人家、啊、当然是比我小啦，我是最高年纪的、啊、因为我是姜太公嘛、啊、然后其实好像这个我们的阿边贝啊，也是60岁了，都是在这里上下了啊。那么就是还有更有趣的是，我们全班就好像是潮州系这样，全班是潮州人了 啊。所以说我们就是说 大家是蛮成熟的了啊。我们就马不停蹄的，我们都是很团结了啊。我们是很团结、很团结的做到今天了啊。那么我在那个过程中也是有一些啊。很多印象了啊、哦。那么啊、最有印象的就是说啊，我们在过程中啊，曾经有一次就是啊，艾妙说的一句话啊，那就是我们当领导有时些是很重要讲话啊。他就是说，哎，我们不是要成功的，死都要成功哦。他讲，你看呢、啊、那种自信啊、肯定的语气啊、哦，其实啊也是给哦我们团队的一个很大很大的推动力和信心。所以啊，我们在带。团队我们真的也是、哦、要以身作则，我们要有一个形象、哦、所以我们真的是很难得，我们真的是和睦，我跟艾妙领导、啊、
啊，这些啊啊啊，那边对啊，帮我们说真的，我们真的是很和睦相处啊，我们都是呢啊，没有说什么有什么问题了，因为忙，我觉得当你忙的时候，什么问题都没有了啦，就是那种问题多多了，就是因为他没有忙啊，没有真正的做就很多问题了，我是觉得是这样啦，啊，老实讲是这样的啦，那你在忙还有时间，生气都没有时间了啊，所以说我们就是这样啊，所以说我们拼到今天。啊，我们都是很什么很好谈的 啊，这样啊这个啊缅甸啊，啊包括我们几乎都是啊，我们联系都很紧密的，然、啊、后我们都有啊互相啊有什么都是互相检讨，互补不足了，我们叫做互补不足了啊，因为在想，但每个人都有他优点嘛啊，所以啊到今天呢也是很幸了啊，我今天都是组织也是有十位的二星啊，两位三星，也有很多很多的一星了啊。那我在我曾经呢，就是啊，我这是我在曾经我们在槟城呢，我们做一场这个捐赠大会哦。你看我那两天哦，那两天呢，我的业绩做了100多万呢。你看，大家想想看呢、哦，我就说我想我们贝整的魅力哦，那至少的贝整魅力是多么的哦，多么的恐怖哦。所以我要讲的是什么呢？哦，也不是说我一个人的力量啦，我只是我要讲的表达是说，我们这种滞销哦，这样你看两天做100多万，那才一年多半了，哦，我加入一年多半了，所以这个是印证什么？印证着说，倍增的力量是可以相信的，哦，只是你刚开始做是觉得很辛苦，但是你的一步一步做到最后的时候，达到个倍增的那种力量啊，是真的哦，是很快的啊。哦所以呢，我很感谢啊，这两年来和我一起并肩作战的每一位伙伴，也非常谢谢啊，我的上下啊，博爱庙领导这两位领导啊，跟我陪同到今天，我们都是啊，有什么都是还是很合作。说真的，我们是很合作啊。那么还有呢，我也要啊，感谢介绍我认识啊，博很爱庙的一个贵人啊。啊，他老实讲，我经常啊，我还会想起他的啊，心里也是很非常感恩他了啊，因为他是因为某种意外而已经离开我们这个啊世界了啊。不过我很感恩他，那呀、啊，我也是有个欣慰了，因为啊，我曾经好像他那时候有啊不幸的离开这个啊世界的时候，就是那时候我们公司是这样，我们公司是给个名的嘛。哦，那时候个名就花了什么3个月时间。那时候3个月时间的时候啊，就是说啊，我们就说啊，好了，这个名字好了，我就叫他女儿来啊，说开来，我因为他没有在，我不开嘛。然后公司有把他啊归为那个啊，好像原位这样，让我跟他去开出去看的时候啊，你知道那3个月啊，我的那个上线的户口啊，只是拿我的每进的4%，拿16000多嘞。所以你看我们这个行业，你看这个只是这个美金啊，3个月啊就可以拿16000多，很多人还没有想到这个我们这个传销啊的那我们这个讲公司的那个 marketing plan 是几厉害，好、哦，所以说啊，你看啊，就是说那时候他拿了我这个，我看着那个价位10多千的，老实讲我心里很高兴啊、哦，因为他是我的贵人啊、哦，他离开了啊、哦，他现在啊、哦，他家里也是啊、哦，每个月有一个收入。所以啊，是我心里的一个啊，非常的一个欣慰啊，就是啊，就是这样啊，谢谢。萝卜领导一说呢，就让我领悟到很多，当中呢有包括这个跌跌撞撞，其实是正常的，只要有够这个信念，够这个耐力，还有一个最重要的沟通呢，就是我们最好的桥梁，就可以完成每一件事情了。最吸引我的一句话。我都不累啊，你们还敢说累啊？阿公去找回了我公闲啊，而我们就不可以讲累，对不对？然后公司呢也是7年多了，对不对？然后刚才萝卜领导也提到，原来还可以传承下去。然后医疗器材也2年多了，是已经非常成熟的时机了。那大家刚才也提到，萝卜领导呢并没有坐享其成哦，因为他愿意付出帮助身边想成功的领袖们、伙伴们，所以大家都可以看到啊、哦，原来是。他已经是原教不如身教了，真的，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也没有说付出了没有结果的答案。学习真的是不分年龄的，关键于在你自己的思维而已。那样，现在的你想要成功而已，还是死都要成功呢？真的，
不要顾虑太多了，赶紧拿那个 handbag 拆走，赶紧去。所以大家可以看看 Robert 领导和 Dan 领导呢，真的是赶紧去的哦。因为啊，他们了解公司，他们相信团队，他们也明白自己要什么，所以真的是要向他们多多学习。那我也说到风声了，原来呢，我们 Dan 领导呢，他有不同领域的领导还有伙伴哦，而且拥有不同国界之外呢，原来他的三 A 生活化，生活三 A 化真的不是盖的诶，也令我大开眼界。戴领导可以向你偷师吗？我真的很希望像你这样子，可以见到谁都可以滔滔不绝。当然，我相信呢，戴领导的故事也不少啦。亲爱的戴领导，可不可以分享一小段比较难忘还有比较深刻的印象给我们呢？哦，来，在三 A 公司两年多里啊，因为我的组员、我的团队啊，都来自不同背景的人啊，有些警长也有，警察也有，风水师、算命师、生意人呐、啊嗯，大生意人，包括啊主持师傅也有。最让我印象最深刻的一次啊，就是一个我的一个新组员啊，有介绍一位佛堂的主持师傅的嘛。因为这个产品啊，我就去跟他分享，因为这个产品啊，在他的身上啊，真的他感觉到非常非常好，因为啊改善了他的糖尿，而且他的睡眠，他的有一些疼痛，而且精神非常非常的好，而且有一天他就打电话给我，他说：“哎，对呀、啊，我有几位佛友啊，他想要了解我们的产品啊，啊，你可以啊，可以约个时间过来一下吗？”我说：“可以啊，可以啊。”没问题啊，他就好约个某一个时间，下午5点半哦，刚好他个法会，当时5点半那个法会完的时候，你来跟他分享。我说可以啊，没问题，没问题。要啊，就约个时间的时候呢，我就过去那边喽。当时我记得到那边，因为我们要早到嘛，到那5:03，哎，看到我的师父啊，在那边念经喽，他们做法会嘛，然后下面有20多个他那边啊，他的佛友啊，在听他念经啊，大家一起念经哦。要刚好5点半的时候，可能是休息时间了、啊，休息1.5个小时这样啊。要他们哦，就全部那些佛友啊，就去后面休息喝咖啡咯。我就直接跑去找师父，哎，来，你说你哪一个佛友想要了解我们的产品啊？他说哦，有啊，等一下我叫他们出来，要你跟他分享。我说哦，好啊。他就跟旁边一位师父啊，哎，来，你就叫他们可以出来了。哦。这样啊，然后那些佛友啊也蛮听那个师父的话，20多个全部又坐回他们原位哇，那个佛堂他们又坐回原位哇，而且啊有些还穿那个不要海青啊，那个黑色的海青啊，穿那个衣服啊，全部都坐回原位哇。我就问师父，那我是怎样分享啊？师父说哦，那你看啊，刚才我在他们讲话的，你看啊，那边有个麦，你那天拿一个麦，你就把那天你跟我分享的分享给他们知道啊。我看过去那个麦后面全部是佛堂来的，都是很有很多佛的啦。好，我说哎呦师父啊，那你可以帮我一个忙啊？他说什么？哎，你可以先上去分享一点点啦，要然后我才上去。那师父说 OK 啊，没问题啊。啊，师父就上去分享咯。啊，师父是先打啊，师父不打妄语啊，我这位朋友介绍我这个水了，我喝得非常好，把他的见证全部都讲得很好。那接下来又叫我上去讲哦，我真的当时候了，我的心境啊，真的是蹦蹦跳的，因为他们、啊、那些佛友啊，有20多位啊，他们的眼睛全部是看着你哦，静静的坐在那边，有些还穿海青的衣服在看着你咯。要我看后面有很多佛像，很多佛的，他们在佛堂里面咯。哇，要拿那个麦，要就是这样要分享我，哇，真的我七上八下不知道怎样分享的，真的，哇，但是我都是来了，到来了，分享健康是快乐的啊，我就是上面就是一直分享咯，大概有分享到40小时。40分钟左右，哇，真的也蛮不错了，也蛮不错了。那天有进了2个会员啊，那隔天呢，因为有些回去考虑嘛，隔天也进了2个会员哦。哇，小我就去找师傅了，跟师傅，哎，你看你介绍的4个会员呢、啊，你会赚到很啊什么佣金呢？师傅也吓一跳哦，因为当初啊，师傅啊，坦白讲，
他介绍给他朋友，他的佛友啊，他也不知道说这个行业能赚钱的啊，我就跟他这个是公司给你的佣金啊，啊，这个是多余给你的咯，你要拿来做什么？这个是福报，因为我们这个行业是个福报的生意的。你介绍人家健康，你公司还会给你佣金，而且这个是一个很好的、很好一个公司来的哦。而且现在那个我们这个师傅也有介绍一个他的好朋友，就是在啊深美兰的马口的啊那边的一个 Mr. 肖啊修啊，他也是我们的一心董事。所以我真的让我最难忘的就是人家在佛堂念经啊，我在佛堂讲课、啊、这个真的让我觉得很难忘的一件事啊，谢谢大家。哇哦，原来佛友也静静的坐下来听啊，听到对你好这样一分享，是是是，真的是我想象不到那个场景，真的是太令我意外了。而且呢，他真的是抱着一个想帮助身边的朋友改善这个健康而已，就这么简单。但是我真的一般我们都是很害羞啦，而且和这些相似的朋友分享了，甚至哦还没有分享哦已经在担心这被拒绝了，所以迟迟就是开不了口。所以各位把自己的这个心魔、哦、快快给丢掉它，然后找你的这个真心还有真诚哦唤醒出来。那人家常常说用心的女人最漂亮，其实呢用真诚的男人也很帅哦。说到这里呢，我们也好奇罗伯领导，现在你已经是准四星董事了嘛，那我们要怎样哦又快然后一定要稳的这样子达到这个三星董事，需要怎样才能把这个组织发展的更好更理想呢？哦，是的哦，这个要让一个组织稳定发展，这个确实是一个要很下很大的功夫啊。因为我们这种行业哦是来自于不同背景啊、不同经历啊、不同学历，各种各样的啊思维，所以呢这要怎样去整理这样啊统一的一个思维哦，我是觉得一定我们要把那些伙伴啊拉近哦去我们一个系统化跟着我们这种大磁场来影响他们啊，让他们有一个正能量啊，就是我们说就是叫做借用大环境去感染每一个人啊，学会一种正能量啊，这个是我也常有强调的了。我常会跟一些前线人讲啊，我说学习力是我们自销人最好的投资，这个是很经典的啊，所以啊。我也是我们最简单又有效的方法，所以呢我也是常讲自销呢从来没有一个人是在团队之外成功的，不可能的啊。所以不管你之前呢你来到这里，你之前你是在哪里，是什么精英啊，你有多强啊，你是可能很强的 segment 还是什么大老板你好啊，因为自销跟那其他的行业的它的模式是不一样的，它是要有一个运作模式的，所以你来到这里呢，你一定要有一个空杯子的心态，大家一起学习自己呢不要说我讲的是自己你不要充满创意的发明者千万不要说进来我是比人强，我就快快的我另外去开个门户那就早早的另开门户我跟你讲，那你啊你的组织的体系还没有成型的时候你是没有影响力的，就是你多大的职位也好，你也是没有影响力的。认同。你一个传自销的行业是互相影响的所以如果呢，你一个快快的自己去搞一套了搞不好很快的你的组织就萎缩了的这种案例我们也是看多的了就是说一些不归零的啦那些老传销的。他会给你很多意见的所以到最后呢不是他组织不见了，连他自己也不进去了，但是他是大老鹰了飞跑了。对对对所以我们不要想得太复杂，我们要只要你懂得成为一个很专业的复制的专业人士就够了怎样叫做专业复制的专业人士呢，就是说你懂做直销懂得做直销的人都是很会
很会善用哦借力法则哦。什么叫借力法则呢？就是说、哦、你要借用哦大环境，我们这种大环境的感染力啊，去改变每一个人是最有效的方法来的哦。所以一定我们要拥有什么和接下来呢，在团队里我们一定我们要拥有一种和睦相处的心态，因为无论什么事情，我最重要你要自己的格局要放大一点啊，大家都是磨合中成长啊，我常讲磨合中成长啊，无论什么事情呢啊，格局放大一点，大家呢你要记得，当有一天你成功的时候呢，你还是要站在台上感谢你身边的每一个人。所以啊，你看你是不是说你在感谢每一个人，你在中间呢还有跟人家摩擦，它有什么意思？所以呢、这个格局要放大一点，非常非常的重要啊，这个是基本啦、因为这种说啊，换的这种组织是很长的啦，讲不完了 啊，基本上就是这些条件很重要啊，谢谢。真的，抱着什么样的心态呢？去学习很重要。如果一切的学习是没有从零开始的话啦，就好像很难去领悟这个新的方法、新的这个模式，还有这个新的系统。刚才 Robert 领导有说到借力法则，那我们必须善用这一个借上司的力、借团队的力、借会场的力，还有借这个大磁场的环境的力来感染身边的人的思维。而且呢，过去的这个直销模式啊，其实是已经淘汰了的，因为现在我们都是共创、共赢、共享的趋势了。当然我们相信因为这一场的这个疫情啊，所以很多人都已经一年多了，对不对？所以已经耗尽大家的这个精神，然后也增加大家这个顾虑啊，甚至有很多这个钱包感应化的问题呢，所以我们更加谨慎了，对不对？也担心说哪一笔钱出来创业真的可以在这个期限里面达到自己想要的答案吗？而且现在的大学生毕业也未必有工作，而且大间公司也大大力的裁员，甚至有的老板原本是大公司也变成小公司了。在这里呢，真的是想请教戴领导，我们要怎样去选择呢？还是要去做一个努力呢？就好像选择和努力到底哪一个重要呢？真的真的，来，选择比我认为了，选择比你努力更重要咯。如果你是个打工的啦，你怎样做工、怎样加班啊，也是多公司也多给你一些薪酬而已啊。工作赚钱消费，工作赚钱消费，不可能你会得到财富的啊。想起两年多前呢、我 Robert Lin Abok 啦 ，IML 领导啦哈、我们已经得了非常严重的钱包感应化了。当我们选择了 AAA 这间公司的时候，我们认同它的产品，认同它的制度的时候，我们真的是用相信公司、相信产品、相信团队、相信自己啊，然后我们就全力以赴，南下、南上、北下，只要有人教我们，我们就出发。每天都是找人分享验血糖啊 ，OPP 开 home party 啊，跟安博我们的团队啊，还有饭局啦啊。从当初我们 one to five team 啊，只有我们几个人呐、到现在两年多了，已经接近4000个会员啊。也不是说我们厉害，只是我们公司的产品以及它的市场计划真的是太棒了。而且外面呢、真的。听罗文丁讲刚才来说吗，外面从来没有一间公司的他的老板是个科学家，我们的公司老板是个科学家，而且我们的产品是自己研发的，还拿到美国的 FDA 医疗器材 Medical Device 的认证、那公司在美国也已经有22年了，在马来西亚也要接近8年的历史了，公司也从没有做到有，现在是一间非常稳健、非常有潜能、非常有系统化的公司、而且马来西亚是我们的总站、主战国、我们可以打出世界国外、目前我们公司在泰国以及在新加坡都有分行、新加坡、印尼那边也即将在雅加达也要有分行了，公司还会陆陆续续的在我们的东南亚开发它的分公司。如果我们有新加坡的顾客啦、泰国的顾客啦，只要你进单，公司都会免费帮我们发货，
其他的国家如果要也可以发货，只是要多一些费用。请大家不要小看我们外国市场啊，只要你有个外国朋友，有一个外国朋友使用我们的产品，分分钟会是一条大线在国外啊。所以我时时跟我的团队说，我虽然是个三星董事，但是我说我的 AAA 事业我是说才开始而已，因为我们的制度是双线的嘛，只要我们有一条线、啊、是印尼、啊、有一条线是泰国或者是新加坡啦、啊、只要一天、啊、有38个人进单、啊、我们就可以拿到30千的、啊、封顶、啊、真的不是梦、啊、不是梦、啊、真的，因为外国的市场太大了，太大了，机会人人平等。多想想你是否有朋友或者你的团队你的下线他们有外国朋友，尽快尽快的分享给他们，让他们也成为会员。好，到时候疫情一过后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打外国市场了。好，还有最重要最重要是我们的 AAA 国际公司在今年四月多推出的他老板自己研发的一台氢氧仪、啊、这台氢氧仪平时如果我们使用的时候，它能改善我们的呼吸系统，能改善我们的三高，改善我们的睡眠，改善我们的鼻鼾声，癌症肿瘤之外，最重要最重要它能治疗我们的新冠肺炎啊，不怕意外呢，只怕万一。如果我们的家人或者是啊谁不幸感染到新冠肺炎啊，这台氢氧仪啊就是我们的救命恩人、啊、真的。记得在上两个多月七月多的时候，我的团队、啊、的组员一个 A 连跟 Joyce 夫妇、啊啊、不幸、啊、被他的同事感染到新冠肺炎、哦哦、我的二星董事 Stella 当时二话不说马上把一台氢氧仪送过去给他们使用、哦啊、他老婆、啊、Joyce 他是比较轻微啦，他老公 A 人呢，哇，就严重哦，没有了知觉，没有了嗅觉，喉咙也特别的疼痛，而且吐出来的痰啊，有血丝啊，有血丝的啊，全身又痛啊，又不能睡觉，又不能吃东西啊。当时候大三角的医院又爆满了、哦，只能在家隔离哦。哦，那他用了我们的氢氧仪四五天之后，喂。他感觉到他的嗅觉啦、知觉啦，全部都已经恢复过来哦，而且还会感觉到肚子饿，想要找东西吃了啊，而且他的吐出来的痰啊，也变回的青色，呼吸也越来越顺畅了哦。啊，要又过了两个星期的时候，啊，他的身体状况已经恢复了80-90%哦。哦，那经过了这次的疫情过后啦。让他们两夫妇啊体会到的我们的身体的健康是多么的重要咯。那他们之前中了新冠肺炎的时候，因为他的亲朋自由也知道嘛、啊、又看到他们两夫妇哎康复得这么好这么快，无形中他也跟他的亲朋自由他们分享我们的氢氧仪以及我们的量子能量父亲水，也在短短一个月里面呢、啊、包括新加坡啦、啊、他进了10个会员啊，一个月人介绍10个会员、啊、也同时让他们感到、啊、觉得他们改善他们健康之外，也让他们夫妇增加一笔蛮不错的收入、啊、而且他们也是我们的一星董事咯、哦、而且大家现在都知道我们未来啦，我们马来西亚啦会和新冠肺炎一起共存是吧，全世界都要开了啦、哦、是不是，而且我们也不能预料说新冠肺炎到时还会多持续多一年两年三年，这个大家都不知道的、啊、因为外面的市场、啊、很多行业、啊、都苦苦支撑、啊、但是能做到好的行业、啊、能翻几倍或者甚至几十倍 的行业、啊、都是跟新冠肺炎有关系的，好像口罩啦、手套啦、消毒液、啊、之类等等、啊、跟新冠肺炎 有关系的都能做得非他的生意都非常会做得非常好咯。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趋势来的趋势了，如我们只要顺着这个趋势了，把我们的家家必备的氢氧仪了分享给我们身边的每一位亲朋戚友，让他们也改善他们的健康，也同时
也让他们的预防他们的新冠肺炎、啊、或者有一些不幸感染到新冠肺炎者也可以得到治疗。那些中了新冠肺炎之后在医院的回来的家要修复，在家里修复的人，我们都可以介绍给他们、啊啊、现在是 MCO 期间，如果我们不方便面对面分享，我们可以用我们的手机啊，我们的网络啊，微信啊、嗯、Facebook 啊， WhatsApp 啊，啊，把我们很多的见证视频啊，啊，事业见证啊，或者我们啊，多两天有老板四号的时候，十月四号有我们的老板在线上分享啊，多邀约他们进来啊，了解我们这个公司，让也让他们知道你有在发展这个行业。最重要的是，有时候我们如果有打上 Facebook 什么啦，他们来询问我们的时候啊，哈。来询问我们的啊，关于我们的产品的时候，尽量不要把价钱先说，先说我们的价值，价钱排在最后，明白吗？先跟我们讲，我们公司都是有 FDA 美国医疗器材的，我们老板是个科学家啦，我讲到我们产品几棒的，价钱讲最后。我通常如果你价钱讲讲前面啊，他们啊要的时候才给知道。他们就关了门了，多少钱啊？9990，他们就关了。所以你价钱你要排在最后啊，先把老板科学家搬出来，把我们的 FDA 验证每一个礼拜搬出来，好，把一大堆的验证搬出来，然后才讲价钱。OK 啊，谢谢大家。真的真的，我非常认同戴领导讲的，真的是要把我们的公司医疗器材这个价值哦，先提出来先。而且呢，我们也是站在这个趋势啊，就现在的趋势是新冠肺炎啊，就 COVID 啊，好像口罩这些都已经来临了，而且我们这个是医疗器材，不用紧，还通过系统，最重要呢，我们也可以配合公司的活动，就这么简单就可以事半功倍了。而且呢，戴领导刚才也说到，马来西亚呢其实是主战国诶，现在我们都站在哪里呢？我们都已经站在这个趋势了，我们已经站在这个领域里面了，而且它是什么生意？国际的生意，机会是人人平等的。分享的公司的医疗器材，就好像刚刚戴领导说的，在氢氧仪而已，氢氧仪就可以帮助这个新冠肺炎了。我老实跟你讲，戴领导，我真的是啊，之前呢、啊、还没有购买这个氢氧仪的时候，其实我的心是没有这样踏实的。然后有这个氢氧仪在家，真的是踏实很多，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是要跟这个病毒共存啊。所以呢，在线上的你，其实你就是一个火把。是不是应该先点燃自己，然后做一个可以定番闪烁的火把，来照亮你身边每一个人、每一家，甚至每一户呢？现在有这么棒的公司，有这么棒的这个医疗器材，在这里呢，我还是很贪心一些。刚才罗伯领导呢就有说到思维啊、心态啊、格局等等。罗伯领导，我可以再贪心多一点点吗？讲多一点点，我真的很想知道。有什么心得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心得哦，嗯，毕竟哦，要这种心得哦，应该是从我们啊这两年多啊，看到我们组织里面啊，当然了，也是有人失败，也是有人成功嘛。那你从这种有的成功，有的失败的人，你就会有心得出来了。啊，怎么讲呢？因为啊，滞销。这它是帮助你快速、啊、成功是没有错，但它不是帮助你不劳而获，要很清楚、哦、啊，这个要很清楚。对对对，所以啊、嗯、每个人的成功啊，你看他们都是付出不少的心血的、啊、所以你一个人你说你要比别人啊做得好呢，你的付出就是要比别人付出的更多。所以啊，讲到这里我也是想到我自己一个小小故事啊，啊，你看我们在做的时候呢，我曾经啊，就是我们一个 Kenny 啊，我跟 Kenny 啊 ，Kenny 现在二星了嘛，那时候啊，我们曾经有一次啊，我们就说啊，去吉隆坡啊，你看我们是怎样打拼的，我们去吉隆坡的时候，那天是星期五，啊，星期五，这个我临时想到，想要分享一下。就是说我们真的是要打拼啊，刚开始。那我星期我们下了吉隆坡，坐到星期六早上我们就下马六甲。下马六甲的时候呢，就是那时候我有一个视频说访问一个皮肤病
啊，三啊，他一楼三十多千嘛，不好嘛，很烂，很够力啊。那时候我也是觉得你试试看啊，我不敢说会好啊，那他就好了，他真的是好到皮肤都飘亮去啊。那我就是去那边跟他做视频嘛。然后我那天就星期六，你看星期我们在吉隆坡打拼，星期六早上下马六甲，到晚上啊，这么七点左右啊，怡保又有人说很急要我们下去，我们在马六甲那个晚上七点又跑回来怡保，听好了呀，跑回来怡保，那个怡保什么十二点多。那天晚上有这么碰巧，整个怡保找不到核电柱啊！你看，我们呢，我跟他 Kenny 跟他 Mike 啊，哦啊，讲好啊啊，怡保的驾车呀，我们在车上睡觉嘞，在车上睡 啊， 啊，对，在车上睡到天亮呢，又开战了，又做了，哦，又在怡保做了一整天呢、啊，明天又下吉隆坡了，你看呢、啊？我所以说我们是付出得来的。哦，你如果是你想要成功，肯定你是哦，一定是说刚开始，这些行业是这样的，你很值得。然后你，那么我们有一句话说，辛苦一时，不要辛苦一世。哦，那你做起来的时候，你足足大他在背着的时候，你就智慧你的那前一段，你感谢你的前一段那个付出，啊。那么接下来我又讲的说，心态也是影响我滞销人的事业的成与败。哦，所以你要想啊，把这个滞销的事业做好啊，一定你要一个良好心态啊。比如说我们叫人家来一起配合，我常常讲的，我们是叫人家一起赚钱，啊，不是叫人家来赚钱给我们，哦，这个很重要哦。所以说我们自我管理心态是非常重要的，嗯，哦，那么我们也啊。我们也不要说有一点点都很辛苦了，爬不起来了，一点点心就埋怨了。我是觉得哦，如果你真的要的哦，你什么事情都不大了啊。最重大的事情是什么？你有没有强烈的渴望成功的心态啊？所以我们做这个行业要明白哦 啊那个上线介绍我们只是一个介绍啊，介绍你要感恩他，我们要用一种老板心态。格局要大一点，因为这个生意是你自己的，而不是说我这个上线也是一起学习，那学习你问人，那个上线也是刚学不久，问了不懂你就埋怨他啊，那我就生气发脾气不做了。我跟你讲，这种啊就是啊不对的啦啊，这个所以埋怨等于在搞乱你自己的组织，埋怨的越多，你的组织就死得越快，所以啊跟着你的人也是啊没有信心的，嗯，所以呢。我是简短的讲了哦，那么到最后呢，我就想想哦，我在要分享这个之前，我就有啊看到一些句子很不错啦，就是抽抽起来啊啊，从这啊激励的话的那些句子，我就抽起来，就不妨就念念给人家来听啊。那么这些句子是怎么讲的呢？好好好，我是觉得非常好，如果大家呢。愿意去慢慢去看，你就会知道说我是不是在这个行业里要调整我自己啊。那我再开始来念了，就是这样 啊你能解决多高的问题，你坐的位置就多高啊。你能解决多少问题呢，你拿的薪水就是多少啊。所以任何问题就是你表现处理的能力，有问题就是你能不能处理吗，对吗？你能处理就是不是在埋怨啊，所以你这个就是你的机会啊，你去处理啊，你就是你的经验啊。我的抱怨和埋怨呢，就是在压低你自己的那种能力，你处理生意能力不好啊，所以你就埋怨，因为就是你没有这个能力。所以啊，自己的问题就是你成长的机会啊。我今晚的啊分享呢，就是啊到这里，我祝大家呢啊。都啊在啊商业事业里成功啊，成为这个健康美丽快乐的有钱人啊，谢谢大家。真的我现在已经是收获满满的，罗伯领导呢有句话我非常认同，真的是宁愿辛苦一时也不要辛苦一世，而且呢自我管理的心态真的是非常重要的，假如你不小心迷失了自己，那样先找回你的初心，然后再调整你自己的心态，然后再次出发，好吗？
只要你愿意，时间会告诉你答案。未来的你呢，也会感谢今天的你，因为只要你想、你要、你渴望就可以了。而且呢，把这个抱怨的恶魔呢给去除掉。当然，我们还有这几点呢，最基本的习惯要先改，就是从我不要尝试换去我愿意，然后从我不懂尝试换去我学习，然后也是从我不会尝试去换去我尝试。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也邀请戴领导给每一位线上的三一家人们送上这一个激励还有这个鼓励好吗？好啊，希望今晚的分享能让大家有所启示了，提升大家对 AA 国际公司的信心，对自己更有信心，充满正能量的去分享给身边的每一位朋友，让你他们也健康起来，同时自己也要多喝我们的富清水，跟多吸我们的氢氧仪啊，把自己的健康照顾好，就是留给我们的孩子最好的礼物。最后，三 A 国伙伴们，温度白丁的伙伴们、团队们，愿我们大家都能成为一个开心、健康、快乐的有钱人。只要我们的收入大于支出，我们就是有钱人了。谢谢大家，晚安。哇，我现在已经正能量满满了，晚上不能睡觉怎样好？可以找你们两位领导聊天吗？所以呢，我就说好的东西呢还是要重复哦，反复的听，就是我还重复哎，两位领导的那个经典也是不错的，你能解决多大的问题你就坐多高的位置，你能解决多少的问题那你就拿多少薪水，那个我就调一下，你就价值多少好不好？然后对领导呢有一个就是让我感触的是，还有把自己的身体给照顾好，就是留给你孩子最好的礼物。然后在这里呢，非常感恩罗伯领导、戴领导给我们带来这么棒的分享。然后大家今晚是不是也拿到了不少的这一个元宝回家？就是今天真的是挖了很多宝了，对不对？然后最重要的是问自己，人生真的是有多少的五年？然后在这里呢，祝大家做一个快乐健康的有钱人。今天的巨星领导力就是。就到这里，那我们呢就谢谢